大家好，桃蛋这种多肉植物呢，因为叶片呢粉粉嫩嫩又特别的圆润，所以呢一直特别受欢迎。但是到了冬季之后啊，很多花友对于桃蛋的浇水啊一直是一筹莫展。那么今天呢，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冬季应该如何正确的给它浇水，我们要注意好哪些细节呢？首先第一个就是浇水的时间，大家一定要把握好。我们给桃蛋浇水的话呢，一定要选择在一个晴朗的中午来进行，一定不要在温度特别低的时候给这个桃蛋浇水。因为桃蛋的话，它在冬季的时候呢，气温低的情况下，它会进入一个休眠的状态。如果我们在特别低温的情况下给它浇水的话呢，就很容易导致这个桃蛋冻伤。第二个就是我们浇水的这个水温，大家一定要注意水温不能够过高也不能够过低，最好就是用一些比环境温度稍微偏高一点的温水就可以了。这温差的话大概在5度左右就可以了。那么最好的办法，我们就是可以先将这个水啊先把它准备好，然后放在这个桃蛋周围的环境，然后放置一段时间，然后等到它和这个环境温度了差不多的时候，我们再来给这个桃蛋浇水，这样的话就不会刺激到桃蛋的根系，也不会导致它出现冻伤。所以呢，这就是第二个浇水一定要注意这个水的水温。第三个呢，就是浇水的量，大家要注意了。这个时候的话，桃蛋因为休眠，它的这个根系呢对水分的吸收是非常少的，而且呢我们在浇水如果浇多的情况下，冬季呢气温特别低，盆土的话如果处于积水的状态就特别容易冻伤烂根。所以我们浇水的话不用浇太多，我们等到盆土干透了，然后给它溜边浇一圈就可以了。最好就选择用这种尖嘴壶，然后呢给它在盆边这样子浇，这样的话呢最为安全。而且呢浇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不要浇到它的叶片上面，浇水的量呢不用太多，这样溜边呢给它适当的浇一圈，让它的根系呢能够吸收到一部分的水分就可以了。第四个，如果你把你的这个桃蛋是放在室内温度环境相对比较合适的情况下，那么大家在浇水之后一定要保证环境的通风透气，避免你的桃蛋出现这个病虫害的一个感染。那么保证环境通风之后呢，我们还是要适当的给它杀杀菌的。因为在室内通风不好，而且呢温度相对比较合适的情况下，在一个闷热的环境，植株还是容易出现这个病虫害的。这时候室内的话呢，我们最简单的办法就是给它在盆土里面撒上一些颗粒型的杀菌杀虫剂就可以了。那么杀菌剂的话，我一般选择用这个小粉药赛氟酰胺，然后呢给它在盆土表层或者是直接埋进盆土里面都可以均匀的撒上一圈就可以了。而杀虫剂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颗粒型的吡虫林，也是采用同样的办法。这两种杀菌杀虫剂的话呢，它其实都是一种长效和类吸型的杀菌杀虫剂，大概呢我们40天左右用一次就可以了。它能够被植株所吸收，然后呢这个不管是病菌呢还是虫害的话，一碰到这个植株马上就会被杀死，是特别简单方便的一种操作方法。那么我们冬季在给你的这个多肉桃蛋浇水的时候，把这4点注意好了，那么桃蛋的话呢不仅不会冻伤不会烂根，还能够在入春之后呢尽快的恢复生长，长得越来越旺。好了，今天就分享这里，我们下期见。